每个人的童年应该都有《还珠格格》的陪伴吧，尤其是后来出了新版《还珠》，新旧对比更带起了《还珠》的热度。剧中的夏紫薇是乾隆出游时宠幸民间女子夏玉和生下的私生女。夏玉和死后，夏紫薇进京寻找亲生父亲，历经曲折，最终父女相认，还收获了一段美好的爱情。不过，《还珠格格》只是琼瑶的一篇小说，其中有很多故事人物和情节都是虚构的，但是夏紫薇这个角色在历史上是有原型的，她就是乾隆的第四个女儿格硕贺家公主。这位四公主的生母是纯惠皇贵妃苏氏，也就是《如懿传》中胡可演的那个纯妃。这样来看，夏雨荷的原型也就出来了。格硕贺家公主是乾隆继位后生下的第一个女儿，意义自然非同一般，因此深受皇帝喜爱。贺家公主生下来后，太医发现她手指之间有蜈状相连，呈佛手状，民间百姓便称她为佛手公主。中国自古以来便是一个统一的多民族国家，为了边境的稳定，就会出现和亲，以表示两国长久稳定的友好合作与发展。皇帝的女儿从一出生就肩负了重要的使命，但是出于对这个女儿的喜爱，乾隆根本不忍心让贺家公主远嫁，便在朝廷重臣之子中仔细挑选了一番，最后选定了首席军机大臣傅恒的次子傅隆安，也就是《还珠格格》中福尔康的原型。傅隆安家境条件优越，其父傅恒更是富察皇后的亲弟弟。傅隆安自己不论是骑马射箭还是文采都非常出众，甚至在战场上也立过战功，如此也算得上是门当户对。只不过何家公主的这个婚礼并不像剧中一样的幸福，她的婚礼办得非常着急，因为当时何家公主的生母纯妃已经病入膏肓，临终前最大的心愿就是看着自己的女儿出嫁。为了圆了纯妃这个心愿，也为了给她冲喜，于是就挑选了一个满意的女婿，赶紧将自己的女儿嫁了出去。所以说何家公主和福隆安的结合根本就不像剧中那样浪漫，纯粹就是政治任务的产物。你以为历史上紫薇格格的爱情真像电视剧中那样浪漫吗？实际上并不是，紫薇的婚礼只是为了给自己的生母冲喜操办的。何家公主婚礼操办的着急，但她怎么说也是乾隆最疼爱的女儿，所以不但没有亏待她，还给了她很多额外的赏赐。除了本该拥有的10000两份礼外，乾隆又额外赏赐了她10000两，用来开设当铺，这样自己的女儿以后就是吃穿不愁了。而且清朝公主出嫁特赐赏银并不常见，这是乾隆给何家公主开创的先例。除了特赦赏银之外，何硕何家公主的公主府也是与众不同，她的公主府有370多间房，比何靖公主的公主府还要豪华，是清朝公主中配置最高的公主府。何家公主和福罗安的婚后生活也算是幸福，一年之后他们有了属于自己的孩子，取名为风生季伦，也就是剧中东二的原型。乾隆皇帝爱屋及乌，对这个小外孙也是非常宠爱的。风生季伦这个名字就是他老人家赐的，取自福气长存，济世金邦，银武绝伦之意。之后何家公主还生下了一个儿子，叫做风生果儿敏，日子啊过得也算是红红火火。然而好景不长，这两个儿子让何家公主元气大伤，身体一天不如一天，不久之后就染上了肺病。这时乾隆早就让人准备了陀螺金贝，这是一种只有金梵字经文的随葬物，不过这并不是在诅咒公主，而是为了给公主冲喜，好让公主能够尽快康复。当然另一方面的原因就是害怕万一真的挺不过去，葬礼也不会准备得太仓促。但是这古人冲喜的结果就是越冲越快，很快何家公主便因肺病去世了，年仅23岁。何家公主的元寝规格也是超过了清朝历史上所有妃元寝、亲王元寝、太子元寝以及公主元寝，甚至还特意设置了只有皇帝才可以享用的50供。地宫内还有佛像、经文雕刻、仿佛佛迹，处处都体现出乾隆皇帝对这位女儿的疼爱。备受疼爱的紫薇格格年纪轻，
让风神几轮在沮丧中郁郁而终。其实这样的结果是出乎意料的，乾隆对他的疼爱和保护使他的生活没有一点危机感，从而导致他的心思无比单纯。但对于嘉庆来说，一个公主的孩子受到如此待遇，他的心里必定是不平衡的。恐怕乾隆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，自己对和硕和家公主的补偿竟然害了他的孩子，和家公主的这一生也着实令人唏嘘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